大家好，这里是真佛天空新闻台莲生活佛文集网络读书会直播，今天是第831期的播出。我这里目前很多蝴蝶飞来飞去今天呢，这个我们台湾当地下了雨，非常的清凉，下雨之后很多蝴蝶都飞出来了节目一开始为大家播放的是师尊的文集，摘自孤影的对话，一首诗《古寺一炉香》。我们祈请根本传承大加持。古寺一炉香，一炉香，古寺是如何的古？空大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茶香的人也算糊涂。古寺是如何的古？空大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茶香的人也算糊涂。我提示我自我佛，无相见自我佛，这里待的人全皈依陪徒，修行的人也一样死。我提示我自我佛，无相这样自我佛，这里待的人全皈依陪徒，修行的人也一样死。你问一尺，我觉一尺，大叫一声真如阿真如。你问一尺，我觉一尺，大叫一声真如阿真如。古寺一炉香，一炉香，古寺是如何的古？空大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茶香的人也算糊涂。古寺是如何的古？空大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茶香的人也算糊涂。我提示我自我佛，无相见自我佛，这里待的人全皈依陪徒，修行的人也一样死。我提示我自我佛，无相见自我佛，这里待的人全皈依陪徒，就像的人也一样死。你问一尺，我觉一尺，大叫一声真如啊真如。你问一尺，我觉一尺，大叫一声真如啊真如。古寺一炉香，历代无人秀啊！师尊写的禅宗的诗，就算不懂，常常唱，也会加持你更加的明白。有一天，终究会心领神会。我们再来唱这一首《古寺一炉香》，同时做网络的直播分享哦。古寺一炉香，一炉香，古寺是如何的古？空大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茶香的人也算糊涂。
不知是有何地方，空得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插香的人也算糊涂。我提示我死我活，我想这样自我保护，这里待的人全归一辈土，修行的人也一样死。我提示我自我活，我想这样自我保护，这里待的人全归一辈土，修行的人也一样死。你问一世，我决一世，大叫一声真如啊真如。你问一世，我决一世，大叫一声真如啊真如。故事一路香一路香，故事是如何的故，恐怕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插香的人也算糊涂。故事是如何的故，恐怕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插香的人也算糊涂。我提示我自我佛，像这样自我佛，这里待的人全归一辈土，修行的人也一样死。我提示我自我佛，像这样自我佛，这里待的人全归一辈土，修行的人也一样死。你问一世，我决一世，大叫一声真如啊真如。你问一世，我决一世，大叫一声真如啊真如。哇，故事一炉香，哎，这首歌我们再听一次，因为还没快要分享完了，哎，那大家也可以看看今天我们金头脑将要问大家什么样的问题呢？哎，今天的这个资料非常的重要，哎，师尊告诉我们如何练气，师尊告诉我们如何回向。香一路香，故事是如何的故，恐怕连佛像也无，就算是还有一个铁铸的香炉插香的人也算糊涂。故事是如何的故，大家好，这里是真佛天空新闻台莲生活佛文集网络读书会直播，今天是第831集的播出，谢谢大家上来，今天大家上来的蛮快的，看看现场同门啊 Diamond Richard Jean 啊 Ben Ford 啊金銮，哇，第一次看到你留言哦，非常欢迎哦 Josephine Yan 啊，还有这边一旦丹地带啊轰孙孟啊，季珍，还有哇，金銮贴好多 ，Diamond， 还有优美赖的功课 ，Newly 哪里办啊 ？Richard Jun 怡宝的俊雄 ，Amy Young 马里兰州的，丹丹丢林秀英哎，马来西亚的林长林，李长林哎，正经八 James John 蔡怡珍，哇，沉醉在歌声佛法之中，谢谢你喜欢我们这首歌哦。啊，英英娟啊，三地赛关通梦啊，巴林阿巴嘎巴，马来西亚的马诶 ，Melotus 林秀英林玉珍的功课，徐芳庄叔叔，
张富创 Lisa Lin Carol Wong、Carol Wong 是燕姿吗？是燕姿吗？谢谢你啊、哦、好，那再来是三妹妹、Josephine Liu、还有这个甘露海、陈乔峰、林玉珍、Wayland Go、蔡怡珍、Howie Wong， 还有张素珠、王国慧、张凤丽、辛秋令，还有啊，巴令、阿弥陀佛、阿巴嘎巴、布斯景、甘露海、郑明达，啊，陈玲玲，邓雅珍、郑金发、张素珠的功课 ，Eason Low， 马杰丽玛，王国慧的功课。哦 ，Molly Ho Jeffrey Tan， 曾玉婷、修辉娟，啊，好，伊宁娟，好多人上来了啊，依法的俊雄、地震都上来了，哎，拍一下冷气，啊，好热，好，再来跟大家报告，上一集的留言，上一集同门讲什么 ？Melody 说。师尊讲只要弟子念上师心咒，师尊一定守护你，感应你的所求。优美来讲，哇，上次出家修行的故事很感动，也很感谢我的家人的支持，非常感谢你们，哇，十月份中秋节别忘了聚会哦。好 ，Richard Jin 观想自己住在莲花童子的宫殿，看周围的人都是莲花童子，身心愉快，那过去生活压力大，以后的生活希望内心能够很快的排解啊！遇到任何烦恼的事情，内心都要能够很快的排解出来。好，甘风丽讲平时要多做磨练啊，那看淡名利。昨天呢介绍到，你是不是能够决定往生西方净土的条件是什么了？好，梅莲师姐讲，师尊跟大愿地藏菩萨的誓愿一样。以牧童式的方法来度众生，哦，这个我们感谢师尊的加持。先把可爱的音乐把它关掉，先睡阿比西啊。那这个真佛天空新闻台新闻报道时间，这个呢，美国新冠肺炎疫情呢，虽然在之前几个月稍微有下降了，可是呢。现在专家再次的提出警告哦，美国的 CDC 啊，伯奇博士认为，美国即将进入新冠肺炎疫情的危险期了。哇，随着大学生返回学校上课，18岁到24岁的年轻人的新冠肺炎确诊的人数激增啊，增加。威斯康星州的州长艾伯斯呢21号宣布延长口罩令到11月。我告诉你哦，10月以后到1月吧，这个是冬季流感的那个比较旺盛的期间，再加上新冠肺炎哦，双管齐下，难怪专家会担心哦，一直在呼吁，对不对？所以那个澳洲雪梨大学呢，科学家利用数学模型跟判定美国各州是否真正的进入第二波的疫情高峰，结果显示佛罗里达州、俄亥俄州、宾州等31个州早在7月底就进入了第二波，加州、德州、乔治亚都还在13州还在第一波。那个美国抗疫专家哈，抗这个瘟疫的专家伯吉讲，秋季来临，美国正式进入新冠肺炎病期的危险期了，哇啊！所以呢，一直在呼吁，叫大家一定要注意。虽然他们的中央政府一直在讲防疫成功，防疫很厉害，可是呢，最后你知道我最近看新闻哦，欧洲像英国、法国、西班牙。准备又要封城了，因为他们的疫情又开始盛行了，所以呢，等于说，这个国家这个有的民众不配合，有的是中央政府这个乱发布消息，对不对？那你这个全世界的疫情要怎么样呢？全世界是一个地球村哦，所以呢，只能祈祷，除了师尊加持之外啊。希望有一些人能够明白这个事情的严重性，不要为了政治的因素、选票的因素，或者种种商业个人的因素，然后影响了
大部分的人乱发消息哦。好，所以呢，美国疾病管制中心 CDC 最新的指南，哇，美国每年有个节日叫做 Halloween 万圣节，哎，不要挨家挨户给人家要糖果，尤其是小朋友很容易传染的。今年的这个万圣节恐怕要请他们要注意哦。面光令讲，新加坡这里刚说小孩六岁，哎，小孩六岁呢以下不要不需要戴口罩，这里很多父母都不赞同，有小部分认同不需要，很伤脑筋。所以你看变成是这个样子哈，这个政府的宣布，有的时候是为了经济，然后有的是为了人命，到底是经济重要还是人命重要？哇，真的是很伤脑筋哦。但是呢，真的是要小心再小心了。好，美国联邦疾病防治中心 CDC 公布哦，这个过节指南，他们的万圣节是他们很重要的节日哦 ，Halloween。那这期间呢，沿街会敲门，敲咚，小朋友会敲你的门，咚咚咚 ，trick or treat 哈 ，trick or treat， 哎，就是说不给糖果就要捣蛋，哇，哎，那参加这个那个美国那个 CDC 公布哦，今年不要去玩这个东西，或者要保持距离，或者要非常的小心哦，哎。那个参加拥挤的室内派对啊，均属于新冠肺炎病毒的传播高风险的活动，应该要避免来进行。所以呢，这个哇，已经连续八周虽然下降了，但是上周虽然新冠病毒他们已经连续八周下降了，可是上周再度的攀升。所以公共卫生专家指出，上升的原因是因为学校重新再开放，还有劳工节聚会所致呢。所以呢，像日本、韩国有些国家，他认为啊，疫情下降了，没事了，哇，又出来了，很热闹。结果呢，出来之后没多久又染上瘟疫了，然后政府说啊，我们又要关闭了。所以呢，一直在出来关闭，出来关闭。人民呢还会讲说，哦，像英国的人民1000位出来抗议，说什么这个是。诶，诡计啊，这个新冠肺炎呢，这个是谣言，是诡计，是诈骗的。诶，那根本就没有办法去认同这个政府的措施哦，也变成很伤脑筋的。所以呢，美国 CDC 哦，他提醒民众不要外出去讨糖果啊，增加染疫情的机会啊。所以呢，传统的万圣节活动因为会散播病毒，均属于高风险的活动，应该要避免。我想马来西亚、新加坡、印尼应该没有，哎，所以参加鬼屋活动、饮酒喝、饮酒吸毒、参加社区以外的过节活动，都会带来高风险的。他们希望能够有低风险的活动，哎，安排小朋友保持一定的距离到户外寻宝游戏，哎。那也要戴口罩，然后要玩那个 trick or treat 的那个活动呢，不给不给糖就捣蛋的活动呢，最好那个糖果放在这个可以保持社交距离的地方，拿了就走，不要面对面的。小团体呢，要办活动也是要保持6尺以上的社交距离了。好，这个就是美国的方面。再来呢，跟大家讲健康方面的。今天呢，孤灯下的告白会讲这个题目叫做老啊，年老的老跟病，老与病，哎，这个所以为什么我们在读书会直播也会讲到健康讯息呢？其实现在呢，除了要回向愿同念佛者同生极乐国之外，还要回向了不要老与病，对不对？老了怎么样，生病了怎么样，我们不是说看不起年老，是我们每个人都会老，老了又生病。其实老了就算不生病，你的机能怎么样，你身体的机能怎么样，你的牙齿怎么样，你的眼睛怎么样，你的耳朵怎么样，对不对？你的内分泌怎么样，你的睡眠怎么样，你的骨头怎么样。哇，之前我看到一个新闻哦，有一个大概中年吧，他常常跑步，然后呢觉得胸口会痛，原来是什么骨折。哇，太夸张了，原来现在人啊，骨折已经年轻化了。为什么？骨质疏松症啊。所以呢，有些运动你说年轻的可以，对不对？现在呢，乱吃乱喝乱玩，
就滑手机，然后借由运动又来让身体循环。可是有些运动已经是不适合我们人体了，要去这个医院检查你是否能够适合比较什么样的运动，你还要检查你的骨质怎么样哦。有的人是骨质疏松症，他才跑几下，结果呢 X 光检查他的骨头已经断了好几个，已经稍微的骨折了好几个，只有跑步而已哦，还没有跌倒哦，而且那个人还是中年人，你看哇。所以呢这个老跟病哦，变成已经年轻那个年轻化了哦。现在有的比较年轻的还有胆固醇，哎，我看到有个三十几岁的师兄已经胆固醇过高，他跟我讲的，不是我问他的哦。哇，所以那个以为瘦巴巴的人就不会胆固醇吗？好，现在跟大家讲一个病症叫帕金森。帕金森氏症早期有明显六大警讯，比如说他的手会抖，会便秘，动作迟缓，不要以为是在变老。一位75岁的病人因为走路不稳，行动迟缓，那前来门诊就医，经过医生仔细巡查询问哦，他是轻微的手抖，有好几次跌倒，诊断之后确诊为帕金森哦，或者叫巴金森氏状啊。在接受治疗之后，步态不稳的良好改善。其实呢，帕金森是什么？那个大脑分泌的多巴胺异常。那这个病因不知道，也不一定是衰老，有的呢根本就是遗传。哎，发病率呢，那个人类1%或2%哦，会有这种症状的帕金森。帕金森那个要检查的话呢，要检查他的大脑，需要核磁共振，好像叫 MRI 对不对，或者电脑断层叫做CT 断层扫描，或者 MRI， 哇，这个扫描都非常的贵耶。好，那万邦医院内科主治医生林义成表示，帕金森这个是常见的早期症状，手会抖，动作迟缓，步伐会小碎步，对这样子，身体有僵硬或者容易忘记，容易跌倒了，所以注意年纪长的长辈哦，不要以为那个是衰老的。那有时候是健忘、情绪低落、忧郁、失眠等症状。得到帕金森的人，刚开始是走路小碎步了，再来连走都不能走，再来只能用躺的，再来身体慢慢退化，然后就这个网络不好听不到，你们现在有听到我的声音吗？哇，这个是谁吗？杰尼玛，你关机再重开，关机再重开就有了。这个手机很多垃圾，对不对？托利利，就 endo 掉，对不对？好，王国会，哈根尤，甘露海 ，Edipsono， 乌龟令 ，Lotus 妹，黄美惠，哈、哦，好，丹丹掉，张平师姐，甘露海 ，WUQ 令，啊，还有 HBO 熊，北林哥、东汉师兄、蔡医生，愿地球一切吉祥如意，灾祸疫情消失。钟明荣、陈宁珍、Lisa John， 若是生命失去，得到金钱又如何？对 ，Helen Ong 啊，好，苏威利，还有这个谁？麦光令哦，刚刚念过了 ，Lisa John 啊，所以生老病死啊，年老生病实在可哀哦，可悲。我觉得现在也不一定是年老哦，中年有时候30几岁、23岁都20几岁都有病的哦。要人不是又体弱生病也是苦难，祝福人人健康，送一陪林子英。好，所以呢，我们再继续讲帕金森。所以那个林义成有个医生就讲说，一旦是帕金森的这个病状出现了，对，只能用 MRI 哈、还有 CT， 就是核磁共振或者电脑断层扫描。然后呢就查出他的那个大脑的多巴胺是不是异常了，所以呢有这种病症出现的，手会抖，走路这样子小碎步的，然后有的有便秘的，或者有的有更多的病症出现的、都要注意。那帕金森的人连吃蛋白质过高的东西，他不能吃蛋白质的东西过高，不然的话病症会越来越严重。那大部分这种病症呢，是65岁以上的民众约有 1% 跟 2% 的罹患率。台湾估计有40000人已经遭受到这种症状的困扰了，所以呢要注意啊，
这个自己年长的长辈，哎，要注意。好，廖金蝉师姐上来了 ，Kitty Brahma 上来了。好，还有一种介绍给你看的，心肌梗塞，急性的心肌梗塞，居然他的症状是什么？手好酸，搬东西手好酸，一检查居然是心肌梗塞。你有没有听过？一个这个50岁的金曲歌手心肌梗塞离世了，55岁的，哎，我是56岁，哇，脑中风过世的，还有这个，所以心肌梗塞的这个年龄层现在越来越下降了。那专科医生指出，一般人持续觉得胸部有闷痛，走路会喘，冒冷汗，哎，冒冷汗相当不舒服。哦，是否有心血管疾病呢？有些心肌梗塞的病患甚至手会痛，牙龈也会痛。所以呢，身体有病痛的话真的是要做定期的检查。那曾经有个病患呢，他原因就是手非常的酸，然后出去就医检查，以为搬东西扭到，医生觉得不对劲，一检查病患的血管已经完全堵塞，属于急性的心肌梗塞，后来紧急接受治疗。一开始病人还不相信，以为只有手痛而已，其实是心脏缺氧导致手会酸。还有病患因为胃部不舒服闷痛去检查，一检查也是心肌梗塞引发的症状。所以因为他阻塞的心肌，哎，心脏冠状动脉因为靠近胃部缺血缺氧，连带的造成胃部的不舒服。所以呢，心肌梗塞不只是三高的哦。现在的人啊，饮食比较偏向西方的，炸鸡、含糖饮料、熬夜、抽烟、压力、空气不良，都会让心血管疾病变成年轻化。还有一位25岁的厨师，因为胸部闷来看诊，结果也是心肌梗塞。因为这厨师也一天到晚劳累，然后一天吃2包香烟提神，年纪轻轻25岁，居然就心肌梗塞了。年轻人经常熬夜，又运动不足，血液循环不好，这些都是不良的生活习惯。只要有莫名的胸部痛、心悸、容易喘，甚至精神不好，都是心血管问题缺氧。或者手脚没有力，视力模糊，嘴角抽动，哎，可能血管阻塞引起的脑中风，都应该及早定期检查。好，再来下一个是什么呢？这个今天有一个好朋友，他是跟我感情蛮好的，他也会传健康讯息。可是他传一个健康讯息是什么？就是呢，你躺在床上，你躺在这个床上，对不对？然后你脚就是那个伸直，然后靠上墙壁，然后成90度。这种呢，可以，其实很多部落格的贴文还有影片都会讲说，这一个呢是很好的，然后可以让你的脚血液水肿能够消肿，能够血液回流到心脏，对不对？这是很好的吗？然后呢，我就很好奇，我就去查，因为我觉得这个呢还是存在有风险的表现哦。所以呢，哎，我看到了有一个中医师，他就讲3个错误的姿势，消灭水肿，抬脚法，把脚抬起来哦，就是我刚讲的，把抬脚抬得比心脏还高，让而且靠在墙壁还要靠20分钟。让腿部的血液顺流回到心脏，借此来改善心血液循环，消除水肿，可以帮助心脏，这样子好吗？这个医生讲这个抬腿的方法竟然是错误的，有可能是可能还会造成膝盖腰椎的损伤，改变以往的抬腿方式才能够消灭。所以呢，消灭水肿，所以这个医生建议，他说你那个脚要抬高是对的，但是不要抬到90度，会伤到你的颈椎腰椎，对不对？你可以准备瑜伽球，一种韵律的球，脚抬在那个球上面，如果没有球的话，放在这个枕头棉被垫高也可以。第二个平躺在床上或者瑜伽垫，将小腿放松放在瑜伽球上，
膝盖略成微弯的姿势，再来呢，抬腿的时候加上脚踝可以转动，脚拇指头抓放，让肌肉放松，哎，也有抬腿的效果。在抬腿的时候，各部位的高度哦，脚踝、小腿、大腿、心脏啊，就是一下子不要太高，就是一个比一个高而已。每次抬腿10分钟，不要20分钟了。他讲抬太高的话，小心你的腰椎会受伤，所以多数人抬腿以为可以抬越高吃得越好，甚至呢腿90度啊，让双腿平贴墙面才能够达到消除水肿跟瘦腿的效果。为什么有些人要这个消水肿呢？因为他夏天吃了很多冰，吃了很多冰之后脚就水肿了，那身体会疲倦啊，会困乏，吃冰吃太多呢，脚跟走路脚跟会痛，或者你按你的脚，你的脚的这个靠近骨头的地方按下去会凹下去，那个都是水肿的哇！所以呢，他们就要消水肿这样子。好，那其实呢，这个膝盖伸直，一般的人的腿抬70度就可以，不要到90度，太直的话，腰椎神经会产生压力，造成腰部疼痛，神经受到压力，所以有些血液循环柔软度比较差的，再把抬腿高的时候，就会觉得腿麻，有紧绷的感觉，误以为这样子抬腿会有循环到心脏，其实呢正好相反啊，这个会使你的腰椎受伤了，而且呢还会让你的膝盖拉伤了啊。所以呢，这个抬腿的时候呢，脚掌跟腿要放在墙上。腿部不需要太吃力啊，这个靠墙抬腿的时候，多数人会以为脚掌跟腿放在墙上，腿部就不用太用力。其实腿伸得直一点也没关系，但是如果膝盖伸得太直，反而会让没有支撑点的膝盖受到用力的伸直，也意味着用力然后伸直，意味着这个表示这个膝盖呢的韧带越拉越松，甚至会发炎产生病变。抬太久呢还会小心血液循环不良，最好是10分钟就好，不要一抬20分钟一个小时以上哦。好，这个是抬腿的新闻，大家注意健康了。哇，那个香华莲纳寺苏任助教你好。甘露海喝急性水，喝急性钙离子综合酸性。有一次我拿这个 pH 碱性水要给师尊啊，要供养师尊，结果师尊你知道吗，他师尊很聪明诶，师尊什么都知道，他告诉我们哦，除非你是有病的，这个是我加上去，他说人的身体本身哦，人的好像是这个人的身体的一个部分，它自然会分解这个正负离子，这个酸碱能够中和的，不用特别喝这个水的哦。我们师尊是这样讲。好，不用上神保护小孩，自己觉得要戴口罩。林森每年的功课 ，Lisa Lin 啊，关两步哈。好，睡觉方式换一换，所以不用抬太高。慧玲玲徐慧玉，所以有些人哈，他记了一些健康资讯，你自己也要看一下，也要判断是不是正确哦。如果我真的是相信这样子，把那个脚抬到墙壁，哇，我的腰椎跟膝盖不是受伤了吗？哈，甘露海，现在人乱吃垃圾，身体就不健康，病痛比较多。好，这个是马吉尼妈的功课，小杰克，军挂啊，无语症。好，还有这个丹丹第二的功课。Kelly Brana 最近也是胸闷背痛哦，呼吸困难，检查是胃酸倒流。胃酸倒流的人哦，那个你的裙子或者腰，这个腰部的松紧，不要穿得太紧，尽量不要穿牛仔裤，那个会压迫到你的胃。那其他就是饮食的治疗了啊。好，黄晨，大陆海梅君，好，这是 John 哦。好，这个李正国，不张哈，甘露海说要常常做运动。要做运动呢，你要看看哦。其实有一个专家，他讲最好的是走路，
它是比较能够平衡的、哦、比较不会那么剧烈。你不要看到路边人有些在跑步，哇，好健康哎，或者踩脚踏车很健康。我觉得看每个人的体质，尤其注重你的骨质，如果是疏松的，骨质很容易松，那个因为年纪大了，然后钙质，这个钙的质量不够好，就骨质疏松，所以呢，有时候不建议跑步或者比较剧烈的运动了。好，同伴讲什么？你以前试过，对不对？你以前试过胃酸到喉部觉得刺痛，吃药变好，这个叫火烧心。好 ，trust me。今天呢，在孤灯下的告白要跟大家介绍什么？老与病。所以呢，我们非常的关心大家的健康，不只是修法，你平常的养生、平常的这些知识，你也是要去了解，不是什么东西都是用修法就改变的。啊、哦，哇 ，Kitty Brana 说用穿松垮的衣服，那都是很好的啊，所以这个宽松的衣服，我觉得可以这个让自己的气脉比较通的啊、哦、啊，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念咒，我们在读书会直播会提醒大家一些健康的讯息，毕竟呢跟我们的修行有关，将来我们这个避免老跟病有关。这篇文章的题目叫《老与病：孤灯下的告白》。好，师尊呢刚开始讲了两个故事，在他的脑海中觉得很哀伤、哦、觉得心中很凄惨的故事哦。他说他在一座医院里面就看到一个老人家提着点滴走到厕所，然后动作非常的慢。你们看看、哦、你们有谁有住过医院，开刀完之后提着点滴然后要走到厕所，对不对？那一年我的那个胆结石开刀微创手术，从下床上厕所再回来要半个小时，走一步痛一步，走一步痛好几步，连脱这个因为要脱衣服再穿衣服，那个动作都非常的缓慢，非常的疼痛，对不对？那个时候我还是微创手术，何况是老人家，对不对？哇，弄着点滴瓶，这个点滴瓶，而且呢，你不要以为点滴瓶就很好哦。你在动作稍微一动作，它那个软针插到血管，如果插歪了，你的手就肿起来，那个点滴就打到你的皮下组织，你的手就肿起来，要重新再插针了。像我们这个手呢，回回嫩嫩的。那个每次护士啊要找我的血管居然找不到，我还要帮他找，有时候他找不到就干脆给你插手指头啊，真的是不行。结果呢无独有偶，我们的伟大的师尊他也是手也是细细嫩白白的，他那次那个蜂窝性组织炎，护士要插师尊的血管也是插不到，因为手太嫩太细了哦，所以也是要插。甘波利甲十多年前有胆固醇超标，西医开药给你哦，吃了半个月才恢复正常哦。对，那所以吃的东西就要，除了控制，然后还要这个运动，对不对？吃完饭半个小时之后，缓慢的走路，一个小时之后可以比较中度的走路，然后呢，两个小时之后可以快步走。所以走路它还有分时间的。好，我们上来讲说，师尊就是看到一个老人家。弄着点滴瓶，哇，这样子蹒跚的走路，所以觉得哇，一路走到走在岛道上，一路打点滴，一路困艰困的走，拐入一间厕所，他上厕所去，哇，师尊想一位病老人打着点滴上厕所这种情形，师尊内心一阵的悲痛，他的亲人呢，他如何的上厕所呢？好，师尊还看到什么？有一辆休旅车。停靠在路边，门打开，有一个老人家，先推出一个轮椅，然后再大家抱着一个老人，老人可能半身下半身不能动了，手脚还在颤抖，几个晚辈还把他搀扶坐在这个轮椅，一步一步的让他下车哦。对，
这个过程花了相当多的时间，师尊看得非常的心非常的痛。那师尊的感想是，有一天自己也这样，也会扶着点滴上厕所，哇，上下轮椅，然后都很困难，我怎么办？这时候我体会到老的苦，病的苦。我现在才76岁，师母莲香上师身体有不舒服的，然后佛亲佛戚各有家庭，非常的忙碌，然后那个卢红卢君啊，孙子还小，我们上还有什么人能帮忙的？很快老跟病就降临在自己的身上了，我们又能够如何？那师尊讲，我与师母希望在人间能够潇洒走一回，到时候不能够潇洒走一回的时候呢，那怎么办呢？能不能潇洒走一回？到底能不能这样？还不知道。所以师尊读了唐朝淮海就是大智禅师的两首诗哦。师尊讲，放出尾山水姑牛，无人兼职鼻神头，绿杨芳草，春风岸，高卧横眠得自由。哇，这个山系啊，有很多的水牛在那边吃草，然后呢，这个也没有人用这个环绳子拉着它，他们可以自由自在，在吃草一样。然后那个哇，绿杨芳草，春风岸，整个草地上，山下的草地上，对不对？有杨柳。非常清脆的青草，那吃完草呢，哇，就很慵懒的躺在草地上，在休息，自由自在的那种情景，哇！这个禅师呢，他就是在比喻这种啊禅的这种自由，修行人的这种自由，无事无心，无事一身轻，无事无非，对不对？天天都是好日子，哇！师尊还讲这个。他讲这个诗呢，充满着阳光，可喜啊，可喜可贺，对不对？可是牛老了，被人家抓去屠宰场，这个时候又该怎么办？好，师尊要讲下一首诗哦。幸为福田一下生啊，乾坤赢得一个闲，休闲的闲，乾坤赢得一闲人。哇，有缘即住，无缘就走了，无缘去，一任清风送白鱼。哇，这就是说这个幸好自己成为一个穿着福田衣的出家人，也啊出家人，福田僧出家人，然后呢在朗朗乾坤宇宙之间多了一个自由自在的修行的人，然后这个地方有缘就去哦，无缘的话就离开，有缘就住，无缘就离开，随着风，哎，那自由自在，一任清风送白云，生活的自然自在，就像这个清风，清澈的风飘着，让白云这样子飘动一样，对不对？都是缘。然后师尊讲，哇，这首诗很潇洒的福田僧呢，哦，非常的悠闲随意自在啊。但是师尊讲，如果这个福田僧出家人，老了病了怎么办呢？我在这里向佛菩萨祈祷哦，请不要让我们受老病之苦，该走的时候不要拖拖拉拉，要自主生死。哇，所以这篇文章呢，一方面讲这个禅的自由自在，可是呢，第一个叫我们观无常，第二个也要回向自己的老跟病，希望将来不要有这种业障，不要临终的时候拖劳命，你宁愿活着的时候多多知道一些养生的知识，多多避免一些危险的日常生活的，它呢一下子不会让你觉得怎么样，可是呢日子久了之后你就知道它的厉害啊。所以这个健康养生很重要，修行很重要，两个都要好好的配合哦。我们来看同门，同门的留言，哇，一小妞张妙柔 GCN， 好，怡宝的配文 Soaking Down 啊，好，郑明达，这个苏先生，吴秀吉，
还有这个，我刚看到一个留言，是不是？哇，甘露海现在病痛年轻化，走得快啊！那个甘风丽讲十年前，因为这个有吃胆固醇过高，所以你其实甘风丽很瘦你看现在瘦的人也会有胆固醇的问题所以呢，等于吃的东西要均衡，就是这样子了。好，我们呢中间我们来请佛住世，来唱上师心咒，感谢师尊给我们伟大的开示Om Ahom Guru Pe Aka Sasa Maha Nishin Siti Om Ahom Guru Pe Aka Sasa Maha Nishin Siti Om Ahom Guru Pe Aka Sasa Maha Om Ahom Guru Pe Aka Sasa Maha Nishin Siti Om Ahom Guru Pe Aka Sasa Maha Nishin Siti Om Ahom Guru Pe Aka Sasa Maha Nishin Siti Om Ahom Guru Pe Aka Sasa Maha Nishin Siti Om Ahom Guru Pe Aka Sasa Maha Nishin Siti Om 感谢师尊，您告诉我们老跟病的可怕，让我们能够更观无常，让我们能够注意自己的健康。除了修法，不是只有修法才能够让自己健康，还要注重日常生活的作息，日常生活的养生。师尊，您是那么细腻的关心着我们每位弟子，我们何其有幸！如果没有看你们师尊的文章，我们还误以为只有修法才能够让身体健康，我们会变成一群迷信的弟子。师尊，您给我们的是正信，给我们智慧。师尊，谢谢你，愿你常住世间，常转法轮，无住涅槃，佛体安康，一切弘法顺利，且说广度众生。Om Guru Yen Sen Siddhi Om。好，这个好像有蚊子在咬我嘞。哇，接下来呢，跟大家介绍哇，这篇文章呢很重要，很重要的我知道有些弟子已经有相应的现象或者感应的现象。然后呢，所以呢，现在跟大家介绍一个你更进一步修法的，你都没有按图片接下来跟大家介绍一篇那个关于修法修气的观想。所以今天的金头脑提问：吸气观想法之中，吸气时如何观想的吸气？对不对？你在吸气，在呼吸。在今天这一篇文章里面告诉你这个吸气练气你要怎么观想，是不是这样子观你就进去了呢？张登云妇妈妈，好，这个其他人在请佛注释了。今天这篇吸气观想法非常的重要，很多人都来练气，很多人本尊有没有相应，释迦行有没有相应，上师没有相应，那这个有没有相应？然后呢，一下子就要想要练气，到底要怎么样子呢？所以呢，这篇文章要让大家更进一步的明白我们的题目就是你在吸气观想的时候，观想法
你要注意哪些事情啊、这个希望回答的同门注明经头脑答题，那我讲的这几个步骤你只要能够回答个一个两个，你能够记住多少我们都给分，最主要是你要能够去去了解他的口诀为重要。好，那所以呢师尊先讲啊，这个修气的口诀呢是这个普方上师哦列出来，对不对？好，我们先四家行，上师相应本尊，再来呢就是这个金刚把无上密，普方上师讲这个练气的方法哦，这个方式是列在金刚法的。那密教有升起次第跟圆满次第，哦，升出生的升，起来的起，升起次第，升起次第就像你的基本的外法，四加行，上师相应本尊法属于升起次第，升起次第相应的才修圆满次第。那么呢，练气是属于圆满次第，在密教里面它是这样子分的，哦。所以呢也有弟子说师尊升起次第跟圆满次第可不可以同时修，还在修外法，哎，还在修四加行，还在修上师相应法，可不可以跟练气一起修，哎，有弟子还是拜托师尊，哎，但是师尊呢还是说这个外法真的还是会比较重要的啊。所以呢这个师尊有时候会通融大家，但是呢你们也不要跳过九诀佛风，哦，这些，因为你九诀佛风中脉左脉右脉你要通畅啊，你没有通畅你练气的话啊卡住了怎么办啊，你虽然呢我们等一下会介绍他这个要诀是怎么样，你练看看就知道了，会不会卡住，头会不会胀胀的，身体会不会痛痛的，哎，这些呢都是你自己平常在练气在修法的时候平常都要松软你的气脉了。好，那所以呢这个师尊就讲这个练气的，哦，是择人而传授的，哎，要看到第一个人这个人品性好不好，哇这很重要，哎，如果你品性不好，一天到晚烦恼，一天到晚计较，一天到晚犯戒，你的气脉一定是阻塞的，你阻塞了呢你就嘿嘿像一个漏斗，哇灌法乳可是那个漏掉了，法乳漏掉了那你怎么办呢，对不对，哦，所以呢这个责人传授，第一个这个人品性一定要好，要守戒，然后呢要这个无私，对不对，无我，哦，那个内心要守，至少一定要守戒律，然后要老实，对不对，然后再来第二个就是确实有志于修行，这个修行不是为了要达到什么目的，哦，修行了然后赚很多钱，呵呵，这个有神通，然后呢这个赚取人家的尊敬，或者用这个修行的神通来去赚钱，这个呢就比较偏离了修行的，修行最主要还是要明心见性自主生死的，所以呢这一开始的这个品性师尊会比较重视哦，哎，所以呢这个师尊讲尤其那这么多弟子里面你要找到哪几个是又聪明又有智慧品性又很端正品性很好又是弘法的人才，师尊讲这个几个要点都要这个考虑到了，那密教本身哦来讲并不是修气而不能够讲，而是其中有很多的口诀关系到很秘密的事情，所以不能够乱传，师尊讲的都已经超过界限了，其实师尊一直在透露很多的秘密，哎，你们有没有看最新的脸书，哎，我的脸书贴文，哎，我把它拉出来看一下啊，嗯，对不对，哇这个，哎，今天贴的是什么，师尊常常教人家如果被盗气或者被灵欺负的话选择或者导致精神不太稳的话，师尊讲叫他常常观想自己是一座大山，就变成山的观想，你们有没有看今天的贴文，对不对，好了你看到这个呢，然后呢哇你就常常观想自己是山，难道是这个样子吗，哦，
所以呢，师尊在文字上的描述，师尊在文字上的描述，你照样做。有的人他因为平常修法很精进，哇，他就观想很快，他就真的可以凝固。可是呢，很多人他就观想不到，他说哦，越观想越头痛，观想三还不是一样，没有感觉，好放弃了，对不对？其实呢，师尊的文字是这样讲，可是师尊的这个开示里面又有开示，又有开示，他细分的。原来在每一段开示的里面，他有些口诀是在另外一本书里面的。Wow! 好，在这篇文章，师尊呢一开始他讲什么？他讲说他的修行的第一个觉受，他的觉受是什么？有法流下降。法流下降在头部，在头顶。他问师父：“师父，哇，我这个法流下降在头部，在顶部，对不对？在眉心怎么办？”师父讲：“要让气慢慢的下来，然后到全身都充满着法流，然后进入空，对不对？进入空之后，就可以做山的观想，凝固的观想。”你们有没有注意到这个重点？你只有观想山，然后念嗡咕噜尼娑哈，你就以为就可以了吗？原来修到法流下降。那在十地菩萨里面有个叫欢喜地啊，欢喜地的菩萨他就是能够修到法流下降。所以你在观之前，你能不能修到法流下降？要修到法流下降呢，一定要有外法修行的基础，升起次第的基础，包括我等一下再讲练气，练气也是一样，它要有根基，要有基础的哦。不然的话，叫你观空哦，你以为观空是用观的吗？观空难道是用观的吗？刚开始是观，可是呢，身体空还是不空？你说不空成就佛？是观空，其实观空是身体真的空，有空的觉受，不是你真的说用观的，用观的才会空，是真的有觉受。所以我刚刚讲到说那个乌伦尼索哈，对不对？你今天看今天的贴文，我讲到的，对不对？哇，那个法流是充满的全身，才变成空，是这个样子。这个叫做观空，真空。对不对？师尊的另外一个开示还要讲，佛菩萨是什么时候下降的，你知道吗？就是你这个法流，对不对？也充满宇宙法流，充满全身，全身变得空的时候，你在招请佛菩萨，咻，它才下降的。因为为什么观空呢？让你的身体要那个动干净，法流下降的时候啊，那个身体的空，让你身体能够清净的，清净了。佛菩萨他才会下降。那你说身体怎么清净？你每天烦恼很多，妄念很多，杂念很多，贪嗔痴斗争，又要求财，又要求健康，要求这个求这个，你的身体的气脉早就阻塞了，身体一大堆垃圾。请问你怎么祈求佛菩萨下降？如果没有办法下降的话，你如何空？如何法流？对不对？哦，你头脑空空。所以呢，如果你没办法修到法流下降，我告诉你一定要忏悔，然后请佛住持祈愿文，或者祈请莲生活佛加持文，一定要祈请师尊，又要祈请，然后要观想，还要忏悔。那如果还不行，你还要多念什么地藏经、百字明咒，有一些修法的忏悔，然后还要改正自己的习气。所以呢，这个次第是这样子的。为什么我一直强调这个四家行本尊，上师相应本尊，外法很重要。你如果调集的话，其实你身体根本就是不空的。有时候这一段空，那一段卡住，这段空，那一段卡住了，你以为气有过来，其实很多段都卡住了，你被骗了，你知道吗？你以为你练气了，其实越练越生气。好，就是这一段。所以今天你再去看啊，我今天的贴文还有昨天的贴文，我看昨天的脸书贴文贴什么，原来要这样子的哦。你完全变成空的状态，才能够把佛菩萨引进你的心中。这是我昨天在我的脸书贴文
其实我已经把师尊炼气的前置作业告诉大家了，你有没有仔细去看我那个贴文写的都是摘要重点的。所以呢，等一下你再讲这个吸气观想法，对不对？他讲一个步骤一个步骤一个步骤，可是之前的前置作业在别的文章里面，别的重点里面，你要把它整个统合回归成一篇完整的开示，那你去做的话还不会出现问题。所以呢，忏悔重不重要？修心重不重要？品性重不重要？好，就是这样子的。所以呢，师尊讲密教跟显教不一样，显教只是在这个佛理上打转，哇，要三轮体空讲佛理，讲要三法印，诸法无常，这个诸法无我，诸行无常，寂静涅槃，然后讲什么金刚经，因无所住而生其心，讲很多理论，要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讲心经，讲这个金刚经，讲大藏经，但是呢，有没有实作？哦，释迦牟尼佛当初在跟这个阿罗汉还有他的弟子们开示的时候，是弟子听到师父讲的重点，然后他们就在树下或者在闭关的地方，然后呢，他们修数习法，比如说他们修数习法实习，对不对？然后呢，去思维，一边修数习法，也思维师父讲的话，然后去落实。他们是有修观行，观想的观，行为的行，对不对？但是呢，现在的人是拿理论来去讨论，但是呢，做得到吗？做不到。为什么气脉都卡住了？虽然讲心跟气要合一，对不对？气都卡住了，只会讲理论，但是心卡卡的。哦，不晓得他的通彻的秘要在哪里。所以我们师尊呢讲了很多的要诀要点哦。好，所以呢，在讲这个，刚刚讲的这个修气，每个人的感受都不一样哦。师尊呢，在带同修的时候，他修，大家在修九绝佛风，师尊在练保平气，对不对？你以为师尊练很快吗？他才练三遍而已。如果你是练保平气会快过师尊的话，都对，所以呢，你练保平气要练得那么快吗？要练得那么急吗？是不是？所以呢，练气哈，要讲到修行，要练气，一定要无事无心，那个心一定要扫干净。你不扫干净，你怎么空？空不了，气都卡住了，越练越生气。你以为说哇，要练二十一习，嚯，你就拼命练，对不对？不用那么快，你九绝佛风真的练不了那么快，你也这个三节四节我觉得也不错了，不用练那么快，你的气都卡住了，对不对？啊，所以呢，师尊讲他那个在同修的时候，他才练三个保平气而已。好，再来就是主要是气要能够进入中脉，把业障消除，变成智慧气，这个是师尊的开示跟经验。而且你以为练保平气是在你练的时候气才入中脉吗？你在练的时候气才摩擦你的脉吗？你在没有练的时候或者练完的时候，那个气在你身体窜动的时候，你还在气，其实气还在你的气脉里面摩擦。这个时候呢，你都要常常的保养。怎么样保养？慢慢的呼吸，哦，你练过气的人呢，你的呼吸要越来越慢，吸气跟呼气要越慢。你吸气跟呼气越慢的时候呢，你的心境比较能够沉稳，不会浮动，不会狂乱，不会急躁，很急躁的人他的气脉就是非常的短，英雄气短，儿女情长。你用的气很短，气短你就死掉了啊！这个就是练气的哦，要细漫长。所以细漫长啊，不是只有练九绝佛风，是你练气或者你平常的呼吸，你都要调整到慢慢的呼气、吸气，慢慢的吸气。然后呢，这个啊，
这个突然想到，可是又忘记了，没关系，我接着讲。所以呢，要点是气要充满在你的每一个经脉里面哦，不是只有你练气的时候，你不练气的时候，气也要充满在经脉里面。你在呼吸的时候，你就会感觉你身上的气在渗透到你的脉，你能够有这种觉受。所以呢，你要有这种觉受呢，有时候要靠释迦行金刚萨埵帮你，有时候靠师尊加持你，有时候靠本尊来加持你。为什么我们在密教里面他讲到呢，一定要外法相应再修内法。我告诉你，本尊都可以帮你点火点内火。所以呢，你不要紧张哇，什么时候才会相应。其实呢，你这个外法的基层好了，他们会帮助你轰，对不对？所以呢不要太急，然后呢要保持心平气和。练气呢，修行要非常的 enjoy， 要非常的享受才对。哇，所以呢它的要点就是让气能够充满你整个经脉，让你的经脉能够通，这样子的身心才会非常的健康跟愉快。我讲到的这些是我们师尊的开示，但是我还没讲到吸气的观想法，对不对？今天的金头脑讲说吸气的观想法有哪些步骤，你们能够达到其中的几个哦，我就觉得说都可以哦，有写到的都可以。那第一个呢，他师尊讲呢哦，这个呢业障气要排掉，智慧才会增长，有助于你将来的佛性放光跟达到这个空性的体会。所以刚开始呢是讲到吸气进来哦，你吸那个气进来，然后要把不好的气吐出去。好，光讲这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吸气进来，三口气再把不好的气吐出来。你那个吸气要吸得很用力吗？你在吸气之前，我讲过，你在念咒，祈请本尊外法给你灌顶法流，然后你变成空性了，整个放空了之后，那你那个气才慢慢吸进来，好。这样子比较不会伤到你的身体。所以呢，我们在练气的时候都没有做前置作业。有的师尊不是讲嘛，七重轮运动嘛，要不要做运动？然后呢，身体有时候洗完澡，气脉比较松软，再去练也会比较好。然后再来就是你在修这个外法的时候，你已经有相应或感应的法流，让你能够气脉比较松软，或者法流灌顶，让你变成比较空幻的观空融合。观空融合之后，你再慢慢练气，这个气呢是它进来的时候你能够觉察到，不是一下子就吸气然后吐气。我觉得一下子在吸气在吐气等于没有练气，越生又修越生气。所以为什么有些人练气会失败，会很痛苦，会很胀，就是因为没有放松，没有祈请主尊。那你在个外法的时候也要修到一个程度，要懂得有空有空性进到你的身体。然后呢，你在吸气的时候其实是慢慢的很细细柔柔的吸哦，对不对？我觉得那个空就像什么呢，你知道吗？一杯水，这个水里面呢丢了奶粉，你不用去摇，那个奶粉自然的融化在水里面哦，师尊的法乳自然的融入在你的水里面，然后变成整个都是牛奶法乳一样，对不对？慢慢渗透的空，我讲的是慢慢渗透的空，你练气也是慢慢渗透的气。哇，你这样子练气的时候比较不会伤到，因为你的刚开始在练气的时候，你的气脉是又硬坚硬，然后呢不能够弯曲的，非常的坚硬。所以呢，你的气其实是要像这个牛奶融入水一样，慢慢的渗透，这样子吸气，慢慢的吸，然后慢慢的吐，当然你不用计算时间长跟短，因为刚开始练气的时候，你没办法去计算自己哦，要长或者短。你这个不要给自己压力，对不对？所以慢慢的吸气，
吸气然后吐气的时候慢慢的吐三口气，如果你的时间只够这三口气，我觉得也就够了。哇，你不要执着，我一定要整个过程都练完。哎，练气最忌讳急，急迫的急，我一定要九绝佛风，我一定要一次就完成多少多少，你会越练越顺。所以一刚开始呢，我觉得你如果不顺的话，你就马上停掉了，你不用去勉强。但是每一次再给他开发，你这次呢只是练三口气把它吐气，接下来三口气之后，哎，你慢慢空了之后你再吸气，你一次增加一点，一次增加一点，才不会伤到自己哦。好，所以第一个呢，师尊讲先吸气，哎，先吐三口气哦，对不对？哎，你把不好的三口气其实不是很用力的吐出来，也是慢慢的渗透的吸气，然后慢慢的把它吐出来，哦，然后呢慢慢的观想宇宙整个虚空进到你的身体。你不要一下子切记，哎，不要急，如果你能够观一次，我觉得已经很厉害了，哦，对不对？你就慢慢的观啊，宇宙的慢慢的起来，你整个太阳地球啊，星河慢慢的进到你的身体，这是第二个。好，就是第一个把不好的气吐出来啊，那第二个呢，观想宇宙的整个虚空的气啊，虚空进到你的身体。所以呢，如果我们要这样讲的话，你光看师尊解释的这个，可是呢你忽略了师尊其实还有很多口诀在别的书，你要把它接过来，哇，你这个时候你才会比较完整的，对不对？哦，好，再来呢，说第二个，观想宇宙整个气进到身体，哎，这个是第二个，哦，其实进到身体，哦，你修得越慢，觉受就会出来。你如果那修得很快，哇，宇宙进来，你只是在完成步骤，但是你一点那种宇宙的气进来，它有一股很轻的法流会进来，你都没有觉受到的话呢，我建议你重新祈请根本传承，重新念真佛经、地藏经，重新观空，然后呢，观到自己都是空幻的，你再吐三口气，然后呢，你在这个慢慢的观想宇宙法流进来，你可以重复做这个动作，我都觉得都可以，不用一下子那么赶，哎，这是我个人的心得，我告诉你，不要急，就是这样。好，这第二个，观宇宙之间的整个虚空进到身体，第三个呢，才用上行气压到底下，所以呢，在这个师尊的书，师尊的开示，对不对？哎，看看这个，哎，是我今天贴的贴文里面讲，哇，他师尊讲，我的第一个感觉就是，哎，虚空中有个很特别的气 ，special air 从虚空中下来，然后进到我的这个头部，整个头部就凝固了，慢慢的进来之后呢，喉咙，哎，然后上半身凝固，下半身凝固，手脚都凝固，全身都不动，哎。感觉好像自己已经变成一个坚固的石头，自己变成这个金刚锤哦，变成这个锤不坏的石头，这个觉受很强。然后他师尊第一次的觉受，哎，觉受在天心部位跟整个头凝固的时候，他师尊就问师父：“师父，我到这个境界，我该怎么办？”然后师父就讲：“你要把凝固的这股气往下移到喉轮。”一到心轮，一到肚脐，一到海底轮，这个时候全身就凝固了。然后师尊的师父教他观想成一座须弥山，不动如山。大家可以再继续看哦，我今天在脸书的贴文，所以很多同学说，哇，哦，头凝固了怎么办？哎，他慢慢往下移，也是非常的慢哦。哎，他在移的时候，其实气是有下来的，不是你用观想的，所以呢。密教观想其实是非常微乎其微的，它只是一种很轻微的念力，但是呢，它的气质其实是有下降的，那个才算，对不对？所以呢，你们只是观想而已，可是气有没有下降不知道，那不是很好笑？你们只是
对不对？一般人只是在做，做这个，书上的指示，但是其实他，你身上的气会动的，你知道吗？会移动的，你知道吗？哦，这个是我今天，我看我很少跟你们讲这个气的秘密哦，今天就是跟大家讲，而且可能讲这一次之后，以后不知道会不会讲，我就不知道了。好，所以呢，好，我再跟大家讲哦，第一个就是把不好的气把它呼出去。其实不好的气出去你也知道，然后呢，虚空中宇宙的气慢慢进来，其实你也知道，那个气是会进到身体的哦。然后再来呢，上行气要慢慢的下降哦，把这个气把它压到底下。哎，因为呢，虚空中宇宙的气进来之后呢，你要想办法让这个宇宙的气慢慢的、很轻轻的、柔柔的移到你的丹田，对不对？真讲呢，还要把自己的本尊，哎。这个本尊护法，哎，记得本尊佛菩萨护法，所有诸天慢慢的吸进来，可以讲把佛菩萨这个的气全部慢慢的吸进来啊、哦。佛菩萨金刚护法空行诸天，一口气之间全部到吸到你的身体，就他们吸，你把他们的气吸进来，其实就有法流，法流会进到你的身体了。哎，这个是。还没讲完哦，这样子你明白吗？我再讲一次哦，吐出三口气，然后观想这个，你吸这个宇宙，好、哦，虚空中宇宙的气到你的身体，然后再上行气再把它压下来，然后呢吸这个，你不断的在吸虚空中佛菩萨护法空行的气，一直往下到你的丹田，就守住了。守住之后，你就要持这个气。这个是保脾气的持气了，好，所以呢，师尊讲，然后再提纲啊，把上行气变成一股气，上行气跟下行气两个在一起哦，就是呢，把佛菩萨金刚护法空行诸天全部纳入你的丹田里面。所以呢，你在观想这个佛菩萨哇下降的时候，哎，佛菩萨诸尊下降你的丹田，你用上行气的力量下压，上行气。下行气的力量上提，反正呢，把佛菩萨的气啊的加持压在这个丹田，然后持这个气哦，这是一个口诀，听在那里。哎，那这个再来呢，这个就是一个口诀，然后再把他们佛菩萨的气慢慢的融入在中脉。那个这个时候，你的气脉跟中脉它也会有震动的，哎，它也会有佛菩萨的气在你的身体里面。轻轻柔柔的在串动，慢慢的，它好像是那个牛奶，我就举例嘛，牛奶，然后融入水，然后下降，然后那个牛奶慢慢的渗透在水里面，这个水呢，就是你的气脉，慢慢的，慢慢的，慢慢进来是这样，不是你用观想的，这个观想你要观到什么时候？好，然后呢，停，它会慢慢的融入在中脉，你的中脉里面就是佛风。这个就是九绝佛风啊，就是佛风，佛的风。然后呢，你要持在这个当中，你要慢慢的持你的气。然后呢，你在这个持这个气，在逼这个气的时候，逼到忍不住，忍不住的时候，再猛吸一口，让猛吸一口气，让这个原来这个气呢，再更进入中脉一下，再压进去。这个时候呢，最后是散气。散气呢，师尊讲这个散的啊，有分内散跟这个鼻子的摄食。刚开始师尊讲说是内散，最后出憋不住了，然后才从鼻孔出来。哇，好，这个要诀呢，你能够写几条就写几条，没有关系。所以呢，这个师尊讲这个成就呢，就是你能够随便调动任何一口气。这个身体会变得很轻很稳，体力会变得很好，而且呢防止自己不会外漏，增加你的这个 内分泌好、哦、菩提精神很旺盛，抵抗力也很强，抵抗外面的疾病也很强。好，刚开始练的时候师尊讲你一定要轻松做，慢慢做，气如果闭气闭不住也不要很勉强，也不要计较有多少时间要憋多久时间，
不用，嘿，不管时间多长，你不要计较时间哦。总之，实在是憋不住气的时候，再用散法把它散掉哦。还有师尊讲吸气，先纳气，然后再鼓气，嘿，把它鼓成一股气，再持气，然后散气，散完气才是摄气，嘿，就是也就是你观想佛菩萨到你的丹田，哎，你这个持这个气的时候，你真的持不住。你不要硬逼的，刚开始练的时候，因为你的气脉不够，对不对？气脉不通，你不要一直硬逼的，你慢慢时间加长，慢慢时间加长，慢慢时间加长就可以，不用太计较，哎，它慢慢的，你气越来越长，越来越长，它就可以了，哎，那所以最后，才把它散气，以后你的持住的气会越来越长，这个没有关系，不要急啊。哦，第一个不要急，第二个呢，气流动是很真实的，气流动要很真实的。第三个，你的空性观想要很真实的，你真的是进入空，然后你那个气才慢慢进来。要先空，气要进来。那空之前呢，你的根本上师本尊护法，它是有法流下降要给你加持的。这个加持力，如果你没有修到的话，你练气也会一直重复的，你会原地踏步的哦。好，所以呢，师尊讲这个呢，每个人的护法，每个人的讲法都不一样。有些修宝瓶器，还要扭动，还要大温养，还要六日提供法，这个以后别的书也会介绍啊，压这个气哦。好，但是呢，师尊讲，当你在修不动的时候，上行气下压，下行气上行。上提等于在压这个气，然后做体功。体功比如说六日体功法，用扭动让气哦到这个中脉，要上下滚动，就是让气把它压入在中脉哦。做体功的意思就是身体把自己的经脉由外在的体功把它调好，然后由内气能够让整个身体都运转，这个是非常的重要。好了，最后师尊还补充一点哦。观想好了，颜色也要观想，把自己本身观想成虚空一样，空的只剩下一层皮，那皮里面的肉，那个肉骨头都没有，只剩下中脉、左脉、右脉，哇，你全身都透明的，中脉、左脉、右脉，哇，然后呢，这个虚空中蓝蓝的，蓝蓝的天哦。诸佛菩萨显现，带一口气慢慢的吸进来，就把所有的诸佛菩萨金刚护法空行诸天全部吸进去了，提起来就包藏在你的丹田，能够持得越久越好。可是呢，你们看到这句话，不要第一次、第二次或者短时间就持得越久哦，它是每天要练习，可能你今天只能练一次，那没有关系，就一次，明天练两次就两次，不用每一次，哇，我一次就要十次，第一天就要十次哦，不要这样逼自己，它会持气越来越久，越来越久啊，持气越来越久，脉部打开，最后一口气进来，再把气全部灌入中脉，压进中脉，久而久之，你的体能怎么都不一样，练久了，这股气运用出来，好，这个就是抱平气了。这一篇文章大家觉得怎么样，是不是会很深呢？不过呢，我们还是要告诉大家，如果你这个听了还记不住的话，麻烦你再重听一次，因为已经快要十一点了，哇，好，这个中金中中李干，对不对啊 ？Kitty Brana 啊，哇 ，Rachel 俊哦，把整理的资料写下来，谢谢啊 ，Henry Chia 啊，木英红令哦。听入耳了，多讲多听多练习，一定会大有收获。你们可以再多听几次啊、好，彩娟，慢慢念，快快到，快快念，慢慢到，没有念没有到，对。好，明光令，Lotus 哦，开始回答了。你们我刚刚讲的要诀，你们能够答能够记住其中一条，也就算记分了。那一条可能就是帮助你练气的口诀了。好，还有甘露还是哦，练气不能急，越练越生气。好，这个瑞秋俊帮我们整理了，他也写了心得了啊。
究竟啊 ，meaning on 一期间啊，有没来观空非常清楚，就是照镜。所以观空的意思，就佛菩萨能够进来。其实他进来的法流非常精准，最后全身充满法流，变成空。那个觉受是很清楚的。那个时候呢，你在练气会更加的顺。哎，这是我所强调的。所以为什么要那么快呢？你慢慢练，嘿，不要太快哦，对不对？嘿，甘露海，这个是好告诉你一个比较安全健康的练气方法。日觉俊啊，忏悔业障，修正品性啊，通信对不对？好，那个梅洛特是一切恳切，诸佛菩萨加持。好，那其他同门啊，如果漏掉念你的名字呢，同等的欢迎你哦。好，节目最后了，时间已经快到了，我们已经超过了，我们跟着师尊来唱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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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佛。啊，非常感谢师尊佛菩萨的加持，哎，也非常的感谢大家。今天呢讲了非常艰难的两个部分哦，一个是老与病啊，虽然我们修行，可是呢要注意身体的健康，对不对？虽然修行自由自在，可是要想到老病跟无常，所以呢我们要懂得回向啊。后面的这篇吸气观想法，原来呢师尊讲了很多的要诀，练气的要诀，可是呢你的所有的每个步骤，我讲所有的每个步骤要非常的觉受真实，然后呢不要急不要快，慢慢的渗透，慢慢的进入，还有呢慢慢的去看师尊每一篇文章的要诀，然后去体会，不要只是表面的观想而已，不要表面的赶功课，千万不要赶功课，慢慢练习，一天慢慢做一点，做一点都好，但是升起次第一定要如实，如实了才会得到根本传承的加持，让你能够一直往前进哦。我们谢谢师尊哦，给我们这么伟大重要的开示了，我们给师尊救命，爱斯特鲁亚比布林布林。好，明天呢礼拜五还有一次读书会，礼拜六就念咒经瑜伽了，都是同一个时间，晚上9:30。另外请大家帮忙给我们按赞转贴分享好不好啊，那就是帮我们弘法咯。而且呢大家看这个影片也帮助大家实修啊，实修精进，对不对？好，那这个大家可以这个回答问题了，我们谢谢大家，拜拜，阿弥陀佛。